今天带你看看，在山东农村有个给你爸爸打烧水饺吃的女儿，该有多幸福！姐姐，你多有点中午都什么？画一包八大烧，今天爸煮个八大烧水饺吃。八大烧水饺好吃，一包汤。你不吃肥油，那就来点真油。我姐最好了。先把油馅养生，盐、味增、老酱油、花生油。这在买桃梅的来了。买桃梅来了，咱也不买。咱家里有哈密瓜，一会儿咱切个哈密瓜。好，吃哈密瓜吧。天一闹很少吃水果哈。八大烧去膜。八大烧都是那个珍珠颜色，肚儿搁点盐，叫它发酵，咱开一套下酱吃。去芽，切大大的颗粒，吃起来 Q 弹弹。满满的八烧饺最好吃哈，一包汤还 Q 弹弹。爆汁，再来点闪灵灵的狗头韭菜，可以说打京胡的韭菜第一了。爆出的八大烧火人。韭菜，妈妈包饺吧。爸爸擀皮儿吧。爸爸。我不会擀。你看老混大吃。刚才想买桃梅，俺这不要买，俺这是嘎瓜吃。哇塞，这是冰激凌玉瓜呀！你看，枣儿细腻了。来，爸爸。好嘞，不想我。这一块是我的，冰激凌般的口感。好吃。开包子菜，再加点盐。老将出马，一个顶俩。俺家擀面皮哈，就是擀的长长溜溜的，比较好选馅儿。他就喜欢选馅儿多，馅儿多，馅儿多多。馅儿多吃着过瘾。满满的八大烧，1斤有2斤八大烧的比例哈。再来一碟下饺子喽！摆摆胖胖，来爸爸。哎呀，恁爸得有分，你这音大不怕穷不行。哎呦呦呦，让饺子跑了。原汤化原丝，再来点饺子汤，来个爆汁的饺子。哇塞！这玩意儿我最喜欢。八大烧饺好吃哈。吃着完了，还有一包汤。